个就是对蔡荣敏的态度嘛。谁让我安慰啦？这是你不要说话。我唔骂你啊！韩国瑜还没到，曾在选前造势会今天一跪送高丽菜陈情的法拉哥，已经开了一整车香蕉，远远静静等待。这十步囡仔敢有要共下跪的？无人要共下跪的啊！咱今仔去甲下跪，就是为着这正心话荣敏。我来讲啊，所有的政治人物都是这样啊，选前一个样，选后全部都变了样啊。说是要来送香蕉，法拉哥其实预告要来丢香蕉。他院韩市长一上任就变了调。什么？我们帮农民渔民都已经拼成这个样子了啊！现在香蕉外销最少220吨了，然后呢，又有某一个电视购物台正式来，完全不收任何报酬帮我们来推销香蕉，然后我们现在还在大量外销。这还有什么？我们已经尽了这么大的力量。听闻法拉哥有怨，韩市长立刻给回应：有没有做事证据会说话。远征新加坡与超市业者签订外销合约，一年最少向高雄采购2300万台币的蔬菜和水果，采购期长达3年，近来还要赴大陆继续拼水果外销。俗话常说，假定弄破袜，韩国瑜按部就班，外界也该给点时间，一步一步来。这严靖宇 SNG 小组高雄报道。